果然是艺高人胆大，手艺简直太牛了！一个废弃的滚珠轴承，竟被打造成了失传已久的神器。成品一出，惊艳全场，让人大呼过瘾。小伙先是对轴承进行一番拆卸，随后固定在台虎钳上，用砂轮机从顶端彻底的切割开，将滚珠轴承放入炭火中，大火持续的燃烧，直到完全烧至通红后取出，放在铁砧上，用铁锤开始敲打。经过一番拆卸后，只留下外圈，再次烧至通红，放在铁砧上开始重锤锻打。经过940下重锤锻打，将其锤打成笔直的铁片状，最后再反复燃烧锻打塑形，在两侧锻打出所需的形状。看到这里，您能猜到小伙要加工制作的是什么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也可以发弹幕，看看您猜的是否正确。两侧敲打出造型后，在中间部位开始反复的锻打。俗话说人间有三苦，打铁撑船磨豆腐，打铁当之无愧排名第一。尤其是纯手工锻造，凭借的就是强大的体力和毅力。如果您手机还有电，麻烦点赞支持鼓励一下，为铁匠手艺人点赞，非常感谢。经过一番重锤锻打，小伙已经将铁片两侧锻打成了细细的尖角状，随后放入炭火中烧至通红，取出来后继续捶打加工出造型，两侧锻打出相同的造型和形状，随后将其放入炭火中反复的燃烧，直到全部烧至通红后，取出放入油中淬火加工，取出后用台虎钳将其修理的平整一些，再次放入炭火中进行回火操作，这样能大大增加钢的韧性。等待冷却后，放在砂带机上细致的打磨加工，先将边角修理打磨一番，再用记号笔画出所需的图案，先打磨出造型，再将表面打磨得明光发亮，闪闪发光。只见小伙将一节木头固定在车床上，开始车削加工操作。随着车床的旋转，先处理掉外皮，紧接着开始细致的雕琢。小伙手法极快，丝毫不慌不乱。随着车床的旋转，很快就加工出了所需的造型。另一节木头也用同样的手法操作，加工出相同的一对木质手柄，再将其放在钻床上，从顶端钻出一个深深的圆孔，放在锯床上，将底部多余的木头彻底的切割掉。手柄的顶端涂抹上粘胶，安装上一对铜制配件，手柄上涂抹上天然核桃油，仔细的擦拭均匀，将两边的尖角放在砂带机上细致的打磨加工，再将其固定在台虎钳上，两侧对应的安装上木质配件，捶打结实安装固定，磨得锋利一些，这件霸气十足的木质刨刀就大功告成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的漂亮？有没有惊艳到你？不但造型奇特，且做工精美，削铁如泥，锋利无比。对木匠来说，这可是一把好工具。您觉得小伙的手艺如何？如果让您给这把神器开个价，您觉得值多少呢？俗话说真金不怕火炼，好工具不怕试验，像这样一把吹毛立断的神器，还真是不多见。